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哦，呃，我看到一条大金鱼啊，海里的啊，一条大金鱼啊，好像跨在水面上，就是一部分身体在水里边，一部分在水上面，像它是正好跨在中间啊，哎、呃，你知道大金鱼要呼吸吧？呼吸是最大可能性是什么？啊，被水呛着了，被水呛着了。你说大金鱼啊不小心呛着了。金鱼不小心呛到了，哎、对，大金鱼，不小心呛着了。金鱼不小心呛到了，哎、对，大金鱼不小心被水呛到了。金鱼不小心被水呛到了。哦，原来这个症状不是我的，是大金鱼的。这个症状不是我的，是大金鱼的。哦，这样的，把从你身上不离开了。哦，你说可怜的大金鱼呢，它有不小心的时候。可怜的大金鱼，它也有不小心的时候。然后从你身上离开了啊，离开了你，然后对着这个大金鱼说请你多保重。你多保重。对，然后那个大金鱼这个心情就走远了啊。好那就这样啊。